鸡翅很快，鸡翅热一下就好了。好。鸡翅一个，这个几个？一个是吗？等一下，这个2个啊。这个细的，这个能得先，这2个再3个。这个再来个2个。总共4个，一起4个是吗？哦。4个13块，13块加12块，25块。啊，我又放回来了，刚拿过，2个。地瓜是吗？好。微信修卡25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没有，他因为他那边要2个，你要等一下，等锅里面的。估计应该是两个要一起有可以，因为他那边要2个。没有，你现在1个也没有，也要等一下。好，等一下我都放一下啊。来，你这2个啊？哦，好了。有，便宜，我的有小单的，点了一样。还吹茶的咋个？摆摊卖拖鞋，我们这边又没什么人，嘿嘿嘿，这边只有我一家在摆，没人。等一下啊，我抓紧。2个海蛎饼8块，8块鸡翅8块，16块，16块，18块，18块，来8块，后面也可以找。微信收卡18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海蛎饼1个4块钱。收卡8元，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感谢关注，感谢点赞了。
来个地瓜2块，那个还是把它夹上去，要不然它肉晒变色了。